同学们好，我是赵博士。今天咱们做几道排序不等式的实战例题。排序不等式解题实战套路技法上。之所以是上，就是说这五个例题不是很难，可以起到一个热身的作用。那么在我们的下集，我会讲解几个著名的IMO 的不等式。好的，我们做五道题。第一题是一个早年高中教材的补充题。第二题是1963年莫斯科数学竞赛。第三题是友谊杯数学竞赛。第四题是1974美国数学竞赛。第五题是2002加拿大数学竞赛。具体的题目我就不念了，咱们做题的时候再看。第一题 ABC 大于0，求证 A 分之一加 B 分之一加 C 分之一小于等于 A8 次方加 B8 次方加 C8 次方除以 A3 方加 B3 方加 C3 方。虽然这是一道课本题目，但是这道题有些意思，它并不比某些数学竞赛题目更简单了。那么我们的证明方法，第一种方法，平均不等式。首先两边同乘以 A3 方 B3 方 C3 方，命题等价于 A 平方 B3 方 C3 方，轮换相加，小于等于 A 的8次方轮换相加。那要用平均值不等式要构造出一个乘积，它能产生 A 平方 B3 次方 C3 次方。那么我们需要一个八个数的平均值不等式，两个 A 的八次方，三个 B 的八次方，三个 C 的八次方，大于等于八倍的开八次方，得到 A 平方 B 三方 C 三方。好的，三个这样的式子轮换相加，除以八，我们就得到原题的证明。之所以还讲别的证明，是想对照一下别的不等式和排序不等式的用法，我觉得这样是很有好处的。证法二，排序不等式。不妨设 A 小于等于 B 小于等于 C， 那么BC 分之一小于等于 CA 分之一小于等于 AB 分之一，然后不等式的右边等于 A 的五次方除以 B3 方 C3 方轮换求和，那么这是一个顺序和，它大于等于乱序和 B 的五次方除以B3 方 C3 方加上 C 的5次方除以 C3 方 A3 方，也就是把上面的分子转一圈。那么约去公因子之后是 B 平方除以 C3 次方加上 C 平方除以 A3 次方加上 A 平方除以 B 的3次方，那么这还是一个乱序和，它大于等于反序和，也就是说大于等于 B 平方除以 B3 次方加上 C 平方除以 C3 次方加上 A 平方除以 A3 次方。好的，这样一个不等式用排序不等式证明，想法比较轻松。第二题是以前苏联莫斯科的竞赛题，
之前我们讲过用平均不等式的证明，那么这个过程我们在这里就省略了，有兴趣的同学可以去看之前的视频。我们讲排序不等式，假设 A 小于等于 B 小于等于 C， 那么 B 加 C 分之一小于等于 C 加 A 分之一小于等于 A 加 B 分之一。然后我们的左式等于顺序和，它大于等于乱序和 B 除以 B 加 C 加上 C 除以 C 加 A 加上 A 除以 A 加 B。 同样的顺序和大于等于另一个乱序和 C 除以 B 加 C 加上 A 除以C 加 A 加上 B 除以 A 加 B， 然后上面两式相加，左边是两倍的顺序和大于等于三，所以命题成立。这样一道题给我们的启发是非常大的，因为乱序和有非常多种，构造恰当的乱序和是证明这道题的关键。好的，第三题 A 平方除以 B 加 C 加上 B 平方除以 C 加 A 加 C 平方除以 A 加 B 大于等于二分之 A 加 B 加 C， 这样一道题又有一些意思。首先，它可以利用柯西不等式得到一个非常简单的证明，也就是一个秒杀的证明。那么左边乘以把分母上的数相加 B 加 C C 加 A A 加 B， 那这其实是两倍的 A 加 B 加 C， 然后乘以左式利用柯西不等式它大于等于a 加 b 加 c 的平方，然后在不等式两边约掉一个 a 加 b 加 c， 这一步就秒杀了。然后我们利用排序不等式，还是假设 a 小于等于 b 小于等于 c， 那么分母这就是和 a b c 是同序的，所以左式是一个顺序和，跟刚才的方法完全一样，它大于等于 A 乘以 B 除以 B 加 C。 那么我们这里构造的关键是想约掉我们的分母 B 加 C， 所以再构造一个乱序和，两式相加之后不等式得证。第四题是早年的美国竞赛题， ABC 都是正数， A 的 A 次方乘以 B 的 B 次方乘以 C 的 C 次方大于等于 ABC 乘积的三分之 A 加 B 加 C 次方。好的，这样一个题目我们就讲一个排序不等式的证法。这个题目乍一看比较新颖，其实就是取对数，两边取对数，那就是三倍的 a 乘 log a 加 b 乘 log b 加 c 乘以 log c。 然后我们不妨设 a 小于等于 b 小于等于 c， 那么 log a log b log c 和 abc 是同序的，所以顺序和大于等于乱序和，然后再构造一个顺序和大于等于乱序和，这个两式相加其实就等于这个蓝色的命题，因为如果把这个式子展开的话，里边会有 a 乘 log a b 乘 log b c 乘以 log c 和左边的三倍的可以约掉。
所以这个题也非常简单了。第五题是2002年的加拿大数学竞赛题，这道题目是我们的网友 Two Miles 告诉我的，并且他还提出了一个非常有意思的加强型结论。那我们把这个题做一下。因为 x 加 y 加 z 等于1，求证 x 四次方加 y 四次方加 z 四次方大于等于 xyz。那么不等式右边是3次，那直接先乘一个1来， xyz 乘以 x 加 y 加 z 等于 x 平方 y 加 z 加 y 平方 x 加 z 加 z 平方 x 加 y。 那用平均值不等式构造一个不等式也是挺简单的，那就是把两个 x 四次方 y 四次方 z 四次方大于等于4倍 x 平方 yz， 然后构造3次之后轮换相加，平均值不等式的证明就讲到这里。那这个题用排序不等式也是非常简单，因为 x yz 三个正数我们把它看成有4个数组都是 xyz， 每组取出一个数相乘然后再相加，那么根据排序原理3所得的和里最大者是顺序和，所以没什么说的，一句话证明了。那么现在有意思的结论是Two Miles 他提出一个加强的命题，就是说 x 四次方加 y 的四次方加 z 的四次方大于等于1/27，然后1/27又大于等于 xyz。 那证明这个命题也有一个非常巧妙的方法，就是赫尔德不等式。那我是这样做的，直接利用赫尔德不等式，然后左边首先 PQ 就是1/4/3，然后111乘以 x 四次方加 y 四次方加 z 的四次方，然后1/4次方，它大于等于1乘以 x 加上1乘 y 加1乘 z 等于1。那么从这个式子马上得到 x 四次方加 y 四次方加 z 四次方大于等于1/27，然后又用平均值不等式 xyz 小于等于1/27，所以这个命题得证。好的，这一讲我们做了5道难度适中的题目，那么下一讲我们会介绍几道 IMO 级别的题目。谢谢收看。